You can speak English? Yeah. Awesome. My name is Qiu Jiang. Welcome to Shenyang. Thanks. Thank you. Glad to see you. Let's go. Let's go. My name is William. I'm from England. I really like China. Yeah. Thank God I met you. Your English is very good. If you couldn't speak English, that would be really inconvenient. Okay. Beautiful here. I love it. Okay. I've just spent the 12 last hours on the plane. The food is so disgusting. Can you please recommend some Shenyang specialties? Okay. It seems like I met the right person. I don't want to eat fast food. I want to eat real local specialties, okay?去哪儿啊？我问你去哪儿。I don't understand. Can you please speak English? Do you mind driving a little faster? I'm really starving. 我就是问你去哪儿。我就是问你去哪儿。Why do you stop the car? I'm starving. I want to eat. I want to eat food, please. 你这个 OK 的，你到底 OK 个啥呀？我就是想问你去哪儿。I don't understand. 一句中国话也不会说呀？我带你去。Oh, no! I didn't know the girls from Shenyang were so open. You're very beautiful, but I don't want to sleep with you. I'm sorry. 我就是问你去哪个酒店。No. I don't want to sleep with you. I want to eat, you know? I want to eat food. 到底去哪个酒店？No, I don't want to sleep with you. I give you the money and I'm going to take another car, okay? Just take the money. No. 我还没有把你送到酒店，不要钱的。I can give you more money if it's not enough, but I give you 200, but I don't want to sleep with you. Just take the money, I'm going to take the suitcase, okay? I take the luggage in the back. I don't want to sleep. Just take it. 下车。Just take the money. Just take the money. Just take it. Just take the money. Take it. 拿上你的臭钱，赶紧滚！ Wait, this is real money. Chinese kung fu. Robin Hood. Just take the luggage, but don't hurt my face. Oh, great! Come on! 不要拿我的东西，你不要拉着我，你放手！你别拿我的东西，你不要把我的东西！哎，你走开！你不要拿我，那是我妈妈的。就拿。那是我妈妈的，你不可以动它。哎呀，你哭就知道哭，再哭把你卖了。你放那是我妈的东西。你妈早死了。钱的东西都放哪儿了？我不会告诉你的，你不能翻的，那是我们家的。起来。
笑笑，妈妈你在哪儿啊？姑娘，你别哭，你咋的了？妈妈，刚刚有个女的来咱们家，说你死了，还要把我卖了。妈妈你在哪儿啊？啥？这个小娘们，你等着。姑娘，你别哭啊，妈妈啥事也没有啊。你那个让小姨去接你，你别害怕啊。哎哎，小娘们，哎，秋月，你上家里去一趟，把笑笑接你那儿去。哎呀，一会儿我再告诉你咋回事儿。晚点我去你那儿接孩子啊，我这就往回走了。哎，好好好。我就开车打个手机，至于还把我铐上吗？这个我就是防身用的，唬人的，不老实。别动，坐下。先生，请你先喝杯水。哎呀，真沉呐。This is my luggage. I just called the police and you guys already found it. Chinese police is amazing. 你说什么？我一句我也没听懂。我们呢有懂你话的人，一会儿让他来和你说，你明白？先生，这是您的吗？ This is my luggage. This is my luggage. Thank you so much. Okay, okay, okay. 他说什么你懂啊？他说 OK 啊。OK, OK, OK, OK. Thank you so much. 懂你话的人可来了，可就是快来。这就是报案的老外。Hello, my name is Qiu Yue. Can you briefly talk about the robbery? Yeah, yeah, of course. So, I took a cab from the airport and it was a female driver. And after I got in the cab, she wanted to go back to the hotel with me to sleep with me. What was that? Be more specific. I think she wanted to have sex. And even though she's very beautiful, I refused.But then she took out the nunchaku, the Chinese kung fu, and she took the luggage and she just escaped. Okay, first, you need to identify the criminal's spite. Follow me. Okay. This woman, that's her. Was she a robber? Yes, Chinese kung fu. She's the one.我去，我去。What does that mean? 哎，老妹儿，老妹儿啊，你可来了，你快跟他们说说，把姐放了呗。姐，我知道你有难处，可你也不能去抢啊。就算你再难，你也不能干那事儿，你太丢人了，你。我抢谁了我？是警察把我抢到这儿来的，我就开出租车，我丢啥人呢？现在人证物证俱在，你还不承认？你这是违法的，是要判刑的，你知道吗？你是我亲妹子吗？你姐从小到大做过啥违法的事儿啊？你不能冤枉我呀！我冤枉你？好，好，老陈，把人带过来，把那东西拿来。是的吗？是的吗？好啊，你小样的，是你鼓捣的是吧？我没让你占着便宜，你还恶人先告状了。早知道这样，老娘就应该揍死你，我就应该揍死你，你知道吗？你揍谁揍我？警察还在这儿呢。警察在这儿好啊。警察同志，我报案。他在出租车上要跟我那个。和你哪个？他要带你姐去酒店。哎呀。
Just now, she wanted to go back to the hotel to sleep with me, and I said no. Please wait. Jie, 你继续说。姐啊，刚才都是弟弟不好，闹出这么大误会，你可得多担待。咱可是一家人呐。一家人，一家人，你还靠我那么狠？刚才不是不知道是一家人吗 ？I'm sorry for causing you all this trouble. Because of me, you are so late for work. I'm really sorry. 我在跟你道歉呢。If you don't mind, you can drop me off at the hotel.他想让你送他回酒店，告诉他送行，把刚才浪费的时间都算等待费。姐，人家可是音乐博士，到咱们这儿来研究二人转呢，可别太小气了。研究二人转？哎，你说谁小气呢？我不小气，我跟孩子吃啥呀？哎，我孩子呢？在我车上呢。Go. OK， 姐不送。小小，把钱袋系上。啊。嘿。My name is William. I really like China. Hello, my name is 笑笑. Nice to meet you. You can speak English. Wow, your English is very fluent. Where did you learn it?I learned from my aunt, who was that peace woman just now. Oh, your aunt is very charming, and your mom is beautiful too. 妈妈，她说你很漂亮。Thank you. 哟，妈妈都老了，漂亮也不当饭吃。告诉她，下车别忘了你钱。I have one too. This one is my favorite. Do you know 二人转? Yes, I came here to study and to write a book about 二人转. This is my mom's thing. This is from your mom? Yes. Wow, this is the most beautiful song I've heard so far. I can sing too. Really? 真的还有呀。你呀，来啦！Mom asked you to turn off your phone. Why do you want to turn it off? It's beautiful. I love it. You sing so well. Is this the theater?What's on tonight? There are some shows of 二人转. 二人转? Can I go watch it? 妈妈，威廉叔叔说他想看二人转表演。是啊，那你去帮他找个座儿，然后到后台来找我。笑笑，走。人在外头，夕阳嘛心在家，家里头我放不下，是我的老爸老妈。掌声到位，来点口技。Big boss， 来。That's
some real acting. Oh, you look so real.教育我能揍他吗？不，你瞅你那个贱样，你以为我愿意看你呀？好，我见，我愿意见啊！我求求你，咱俩已经离婚了，以后你别来了，成不？你以为我愿意找你呢？小娘们，我告诉你，以后你再敢欺负我女儿，你信不信我弄死你？哎呦！Mom, why are they doing this to your mom? Who is this guy? He's my dad.And she's the bad woman who stole my dad. Is your dad? Yes. I didn't know that you were Xiaxia's father. 你说啥玩意儿？我一句听不懂。哎，对，你谁呀？这有你啥事儿？威廉叔叔是我妈妈的朋友。秋江啊，你找你老外？你管得着吗？走，走。今天不把医药费给我赔了，你们谁也别想走！哎呀，你还说呀？我跟你说，这事儿……哎呀，坏死你！走！哎呀，怎么了？这咋了？他又踢我肚子了！哎呀，疼！没事没事，哥给揉揉。哎，哥给揉揉啊，哥给揉揉。人都走了，还揉个屁呀！姐，姐，你没事吧？我没事，二顺，多亏你了。姐，外国人不错哦。瞎说啥玩意儿？改天我再告诉你咋回事。二顺，你长点心啊，别上那小娘们当。没事，我整不死他。哎，对了，姐，赶紧走吧，咱还得赶场呢。哎 ，sorry， 你打个车 ，go， 我唱戏去了。My mom will perform 二人转 later. Would you like to watch? Yes. Go. The show is called 西向观花 It's a love story. Love story? Yes. You sing so well. It's
It's beautiful. It's very touching. This is for you. 哎，你是不是傻呀？这花是祭祖的。I've just found this one flower, but later I will give you a lot of them like this. 他哇啦哇啦说啥呢？一句没听懂。他说你演得非常好，以后要送非常非常多这样的花给你。我感谢你八辈祖宗。Is it because he wants some flowers too? In China, chrysanthemums are used to memorize the pocket as sweeping their grave. I'm so sorry. I had no idea. 没关系。谢谢你 ，Thank you。好多年没有人给我送花了，他倒是提醒我了。明天去师傅家拜个祖师爷。Mom said she will visit her master tomorrow.心疼人的。小心台阶。Beautiful. Look, it's beautiful. Is that you? You okay?
送我的。Thank you. This is the money for Raiden yesterday's ride. 哦，这是昨天的车费。嗯。Thank you. 哦，笑笑。I want you to listen to that music. Oh, 真那月啊，绿呀蓝，那月小呀月哟。You like it? Yeah. 那月小呀月哟。笑笑。Stop singing, it's beautiful. Why are you stopping it? Why? 上车。What? Why? What? What? 笑笑，给妈妈唱个英文歌吧，妈妈想听。Birds don't just fly, they fall down and get up. Nobody learns, we don't get at one. No, I won't give up, no, I won't give in, till I reach the end, then I start again. No, I won't give in, I wanna.站站住站！别挠去，还给我整个钉子布，还不是我急着说你，你们知道不？唱二人转，唱二人转，你们唱了吗？二人转讲的是什么呢？唱说伴舞诀，你们唱了吗？那掌声不也不少吗？掌声代表什么呀？咱不能把老祖宗留下的东西给丢掉了，记住没？说话。师傅，我现在去啊。师姐、啊，师傅，哎，师姐，来了，行不行？啊，呀，这怎么带个老外呢？啊，这是英国的博士，学音乐的，特别喜欢咱们二人转，还要为二人转写一本书呢。
为二人转写书？哎呀，那能写成啥样啊？奶奶，哎呦，大孙女长高了哈，还胖了。奶奶，这位是威廉叔叔 ，Uncle William。This is my grandmother, my mother master. 哦，师傅，怎么，他还会说中国话？就能说几句啊？你不能叫师傅，那是我的师傅。啊？师傅啊，菜都准备好了，准备好了，准备好了哈。啊，咱们去拜主持爷。好。来，来，往里请啊，来。没进师门不可以行礼的。Mom said you're not disciple, so you can't kneel. But I want to be a disciple. I came here to study. 他说他想当徒弟，他来就是学二人转的。哎，那你认笑笑当师傅呗？嗯。He asked me to be a master. If so, you have a low seniority in the family, only grandson.As long as I can study Arendran, I'm okay to be the grandson. 他说，如果让他学二人转，他愿意当孙子。那我就多了个洋孙子。别捣乱，二叔。妈，那我就当威廉师傅了。谁同意你当师傅了？好好学英语。走了，走。Mom doesn't let me to be a master or learn 二人转. But it's such a beautiful art. Why not let you study it? I want to write a play with 二人转 in the style of Shakespeare. 他说他想要写一本二人转的教材，就像莎士比亚的剧本一样。嗯，这上面画的基本正确，但是在书里是学不会二人转的。那位莎士比亚大师我也听说过，他表演就像天上的白云，二人转就像地上的流水。二人转真正的绝活在民间。师傅，要不你就露一手吧。二叔，哎，师傅，求教去。好，师傅要给你亮绝活啦。Oh, great. 烧上了香啊，拜日月呀，为的是我们那个恩呐，要恩呐，哎哎哎，我说恩和。宝刀不老，不行，奶奶老了。喂，经理啊，啊，你有急事找我呀？那行，我一会儿就回去了。师傅，我得回去了，经理有事找我。那你们走吧，啊，哎，啊，走了。奶奶再见。啊，再见。哎，秦文江，你们俩手续办了？办完了。哎，哎呀，秋江啊，都怪我教子无方啊。俺们老陈家
对不起你，孩子。妈，你说啥呢？这也不怨你。好了，好了，我们走了。Let's take a picture together。哦，我来给你们照。好，来来来，照一个全家福。啊，行行行，来来来。二，茄子，再来一个，一二，田七。姐姐，你到哪儿了？你到哪儿了？我给你发微信，你怎么才来呢？堵啊！下去到小姨这儿来。堵车呀，秋月，你好好管管他。这阵子心都玩野了，也不好好学习，好好跟小姨学英语，听见没？嗯。哎 ，Hello， 他怎么办呀？送他回酒店。送。去吧，去吧，姐。妈妈再见。好好学习，听见没？拜拜。别光玩。玩去了。好好学习啊。经理，你有急事找我呀？秋香啊，你看看这个吧。凭啥解雇我呀？你开着咱公司的出租车啊，抢劫老外这事儿闹的是满城风雨。那就是个误会，警察都给我道歉了。秋香啊，现在这外边都在传说咱公司出来个女侠，手拿双截棍专门抢劫老外，我这公司还怎么干？经理，我啥人品你不知道吗？再说了，你是经理，那你替我解释解释呗。老妹儿啊，你啥人品哥知道，也知道你一个人带着孩子不容易，也没个男人疼你。哎，哥就是想疼你。哎，你回来！哎，你回来！你不是人！他妈干这事儿的，有几个是人的呀？师姐啊，我跟陈立本也闹掰了，他那我也回不去了。祥云也倒了。以后你可咋办呢？祥云早晚得倒。你说，谁现在还愿意看咱们传统玩意转呢？咱傻乎唱十天，都不如人家露露肩膀头子，晃晃胯骨轴子，一天挣得多，咱还唱啥呀？二叔，那咱要是不唱，以后可就没人再唱了。谁爱唱谁唱。我是不唱，我也想好了，找了一家洗浴中心，给人家做个足底按摩，也不少挣。你老想着挣钱，可是你想没想过，老祖宗留下的东西在咱们这儿废了。祖宗？现在还有几个人认识祖宗啊？姐啊，保重吧。学会了二人转，一辈子吃不上饭。标准美丽。
beautiful. Beautiful. 哥给你加道菜。 这老外也知道二人转呢，人家是真喜欢咱这玩意儿，可咱们呢？妹子，就连老外都知道咱们的戏好，如果你要是再不唱了，这好东西可真废了。哥，不是我不想唱。 这唱传统戏，它没人听啊。这祥云改成三弟兰，你让我上哪儿唱去？我上哪儿唱去？我都对不起祖师爷。瞧，。五两糖烟，六两气儿，七两火苗，八两琴呐，雪花晒干，要酒两。 Morning. Oh, morning. Hi. I slept here. You? Sleep there. Okay, okay, okay. 这回是真 OK 了。Me, you, go. 哎呀，我带你去一个你最想去的地方。Go. Go. ，我说嘛，这地方平时不会有人来呀。哎呀，师叔，你听好了呗，眼睛好点呗。好什么好啊？能活着就不错了。我每天呀，也就是打扫打扫这房子，看看这些宝贝呀，我就能多活几年。这是谁呀？哎，不像是丽本啊。<笑>师叔。 他是英国人，人家是学音乐的，特别喜欢咱们二人转。啊，你好，好好拍啊，好好拍。外国人喜欢咱这土掉渣的玩意儿，哎，真是应了那句时髦的话了：越是民族的，越是世界的。可我老觉着这民族的玩意儿要是越来越少喽。 那这世界是不是也就跟我一样快完蛋了呀？师叔，您说啥话呢？有您在，
这些宝贝都在，您要不在，这宝贝早就丢光了。再说了，您要不在呀，那老天爷都不会答应的。你看，这老天爷还真不答应了。快走吧，这是危房，不保准儿。给你师傅带好啊。师叔，那我走了啊。再见。Go。真是应了那句时髦的话，越是民族的，越是世界的。可我老觉着，这民族的玩意儿要是越来越少喽，那这世界是不是也就跟我一样，快完蛋了？这个节目《二人转》，表演者六年级一班陈笑笑，有请。Officer， 哎，Is my sister in？ 啊 ？Is my sister in？ 哎呀，秋月，喂 ，You go in？ 你再不进去，我削你！你干嘛对他发脾气啊？我发脾气，我们削他就算好的了。姐，长点心吧，你怎么能跟他干那事儿呢？我干啥了？你都穿成这样了，你还能干嘛呀？秋月，你长点心吧。你姐啥人品你不知道吗？我跟他，你瞎想啥呢？我真没瞎想，姐，我是好心提醒你。咱们中国的男人都靠不住了，外国的就更不保险了。外国人喜欢浪漫，喜欢冲动。再说了，你们俩年龄差太大，不合适。哎呦，我得说几遍呢，我俩啥事儿也没有。没那事儿，没那事儿。昨晚你为什么不回家？你手机为什么关机？喝多了，手机也摔坏了。那你知不知道今儿什么日子啊？笑笑学校举办艺术周，还表演节目呢，你不去了？哎呦！对不起，是妈妈不好，妈妈来迟到了。说好了看你演出的，可是妈妈给迟到了。对不起，别生妈妈气好不好？啊，别生气了啊！当当当当，你们看，我得了一等奖！哇，笑笑得了二人转一等奖呢！笑笑 ，first prize。The first prize, amazing。
谁让你唱二人转的呀？我不是跟你说过不让你唱了吗？好，你唱吧。你唱，你以后就不用回家了。妈妈，She got the first prize. But why is she still unhappy since she got the first prize? Why?My sister doesn't want Xiao Xiao to be actress of 二人转 in the future. My sister learned 二人转 traditional drama since she was very young. Now rarely people watch it, so she worries 小小 cannot support herself in the future. 二人转 is really good. I always hear people say, 多吃两碗饭再看二人转。那叫宁舍一顿饭，不舍二人转。That means people would rather watch 二人转 even though they have to give up one meal. That might be what you call the charm of the art. Yeah, 二人转 is really charmful. I think you should let Xiao Xiao learn it. You should let the beauty of the music be passed down. I will talk with your sister about it. Her heart is dead. Yeah, but the performance is excellent. And she will never die. She will always live in my heart. 你这什么意思？你这话，你这意思就以为我姐姐。Whatever, don't mention this with my sister. 小心他笑你。我不怕笑。啊 ，sorry。Okay. So my college is going to hold a very big folk art drama week, and they would like to invite folk artists to perform there. And I want to invite your sister to come to Britain, and we can let more people know about Aaron Dran. Is it okay? Really? Yes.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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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es.几个人过来找您，怎么又来了？不都谈过了吗？还找我干嘛？要我说，这就是没事闲着找事儿。哼，也不能那么说，事情早晚得解决。对了，咱先开会去。哎，局长。妈，我把车安排到后门。干嘛呀？前门我看他们在那儿，我怕。怕什么呀？她是我师姐。他再厉害，能把我吃了？真是！您说的对，我看他敢。我这个师姐
别喊了，我在了，我在了。行啊，郝安平，你终于出来了。哎，我这有点事儿啊，这刚回来，让大伙儿久等了啊。我是等的挺久了。大师姐，你们的事儿啊，我都知道。这局里啊，正在商量解决的办法。你放心，有我呢。啊，行了，大伙儿都回去吧。啊，不不回去，我往哪回呀？祥云让你们给拆了，我往哪回呀？你也是昌二传出身的，你不为咱们想想吗？不是，祥云的改造问题那是上级领导决定的，不是我一个人说了算的。大伙放心，你们的事儿我都记在心上了。大伙相信我啊，咱们先回去吧，好不好？先回去，先回去。大伙愿意回去吗？不愿意。今儿个你要不给我们说法，我们就不回去了，沙家帮我就住在这儿了。秋江，你别这么跟领导说话啊！嘿，小子，你哪蹦出来的？当年我给你们局长弯腰下叉的时候，你还在你娘胎里呢吧？啊，行了行了行了，大师姐，咱不提当年的事了，行不行？啊，我今天真有事儿，我得出几趟，改天我上家里看去，行不？哦，不提了，你是怕我提吧？行啊，那您就把大伙的事儿解决了，我就不说了，要不然我就把你当年的糗事儿跟着大伙说上三天三夜，想听吗？想听。行了，别胡闹，秋江，不许在这瞎咧咧，这是机关。我胡闹。保安，保安，快，把他们都给我带走。哎，你们干什么的？干啥呀？哎哎哎！别动！小妹，我这师姐真没办法。大人围堵文化局的人是你吧？是我。把保安队长打伤了也是你吧？是我。怎么地吧？还怎么地？聚众围堵政府机关，还把人给打伤了，你还有理了呗？是他们先强拆了我们的剧场，他们不讲理在先的。你嚷什么？谢总啊！哟，什么风把你给吹来了？无事不登三宝殿。来来来，快快请请请。哎，我给你倒杯水了。哎，不不不不，谢总，我呀，是真有事跟你商量。郝局长啊，不用商量，你放心。对秋江啊，我们一定依法严肃处理，绝不姑息。还反了他了？啊不，那个您误会了，我的意思是说，能不能不处理他？你怎么给我整糊涂了呢？哎，你们俩不会啊？啊不不不，您想多了。他是这么回事儿，我小的时候学过半年二人转。这秋江呢，是我的大师姐。哟，还有这层关系了？对，所以我想帮帮他。啊，哎，我跟您说情这事儿，你就别让他知道了，好不好？郝局长啊，你是我见过第一个做好事不留名的领导。根据你的行为，依照治安管理处罚法，可以拘留你。大兄弟，真要拘留啊？哎，谢所，小李啊，你说一下，好好想想。想好了吗？大兄弟，咱能不能不拘留啊？那要看你什么态度。这样，咱们跟伤者见个面，看看人家能不能原谅你，好不好？哎，咱跟伤者见个面。田队长，进来吧。田队长，这样，你有什么要求提吧。第一啊，他必须得给我道歉。
第二，2000块钱。2000？ 你跑这打劫来了？我没钱。你这什么态度？你把人打伤了，赔人点医药费，不很正常吗？没钱。那你说怎么办？哎，要不这么的呗，你打我一顿，我不跟你要医药费，咱俩扯平了。没听说过，这是派出所，不是幼儿园，过家家呢，欠你溜你。哎，别，别去留啊，妈妈，别去留。你们干什么的？我是他师弟，谢所长让我们来的。你这老外呢？啊，我们一个事儿。你真行啊，还有海外关系呢。那这样，你们都来了，看看怎么赔人钱吧。多少钱呢？2000。我想想啊，2000，没啥事。就这？这得谢了。快去。这什么钱？兄弟，千错万错都是我师姐的错，钱不够，我们再想想办法给你凑。千万别拘留我姐，她一个人带孩子真不容易。二顺，你是？你不是二顺吗？师傅，我田丽媛。田丽媛老师是说评书的，冒充。冒充啥了？我田丽媛，你还记着吗？想当年。你跟那个小大姐上我们村唱戏去了，那戏唱的老浪了嘛。然后你还教我两句呢，你就那什么那个，八月里来秋风凉啊。顾路啊，挑这个担子直奔王家庄啊。王二娘，我正在上房坐呀。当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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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忽听外面喊声长啊！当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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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还要啥钱呢？你说师傅咋跟这碰上你了呢？哎呦，师傅，这啥缘分呢？师傅，过来，快走。怎么的？哎呀，都怪姐下手太重了，把你打成这样，我是真过意不去。姐，你看你过意不去啥呀？我跟你说吧，我这个脑袋呀，是那让那个墙给撞蒙圈，跟你那脚都没关系。你看我这啥事没有？你看，没事儿。那兄弟，今天真感谢你为我姐求情。不，师傅，你咋能管我叫兄弟呢？你谢我干啥呀？我也得谢你。那不是前两年县里边招兵吗？去的人老多了。那我一合计，我肯定去不了了。结果我就给那个首长唱了两头你教我那二人转，人家当时就要我了。不是，人家说了，说我有才艺啊，去了能联欢，还能宣传啥的。这不我都转业了吗？留沈阳我都当保安队长了。兄弟，姐呢，必须跟你道个歉。另外这钱你得拿着。不是姐，你看你这是干啥呀？这钱我能要吗？你拿我当啥人了？I just realized something. The actors of Aran Zhuan are all very loyal. 他说：“你们唱二人转的都讲义气。”那必须的。那必须得讲义气嘛！来，整一个，整，整一杯。吃好了啊！都慢走，常来。我自己脑鬼，师傅，保重啊！告辞。那姐，岁月不饶人呐，你就好好学习，茁壮成长。外国老铁，再有 ，goodbye 啊！拜拜，走了啊！再见，拜拜。八月中秋啊，燕儿往南飞。二顺，哎，你说姐是不是老了？
只要常泡脚，人就不会老。哎，你是吃啥辣着了，还是烫着了？你好，你的足疗算好了。哦，谢谢啊。Come here. I would like to invite all of them to come to England, and we can sign a contract. 阿叔叔叔，威廉叔叔说他想邀请你和妈妈一起去他那儿演出。他说他想让更多人了解咱们的二人转，他还要跟你们签合同呢。啊？请我演出啊？哎呀妈呀！姐，签合同。这么大个事业，你说你在这儿签合同有点不太神气，是不 ？OK. Uncle William, you're not loyal to friends. Why don't you let me go? Oh, you're right. I need to find an interpreter, and it's gonna be you, Xiao Xiao. You're gonna come with me to England. Really? Yeah. Oh. 我也可以去英国了，太棒了！我也可以去了。I have to grow. But I have a gift for you. Remember? This was the first day. And this? Oh. And do you like this one? Yes. It's my favorite. I will miss Xiao Xiao. 威廉叔，你不要走嘛！您这车走啊，走，马上走，来，嗨。
喂，啥？哎，姐，姐，姐。姐，姐醒了，师姐，二叔，姐，姐，二叔，师傅是怎么走的？师傅今天早上教子英他们练功。叫一声狠心的三弟呀，叫一声狠心的三弟呀，干啥呢？笑啥呀？这是悲剧，要想学艺咱们不能偷懒，干我们这行的掺不得家，这是我们祖师爷给我们定下的规矩，打一回记不住，我得打你两回。师傅，师傅，师傅，一出三岁啊，这里头放年假，我们两个去串门啊，转回身来叫了一声他呀，你过来有点事儿啊，你看看外边没有风声啊，咱们两个人去串门抱孩子去串门，当天去的他当天回呀、啊，看一看我爹我妈，你这个老丈人啊，哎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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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呀，哎哎呀！二人收拾好啊，出门奔灯市啊，路过了西夏洼，来到了杨树林。咱们俩还在这儿谈个心啊，一晃都过去了，孩子抱出门啊，哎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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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呀，陈老板杀人偿命，欠债还钱，你想躲躲不过去的。老陈，咱俩这么些年的交情了，要不是因为孩子上学，我不能来找你要这个钱。哎，装什么死狗啊你？弄点东西出来，还钱！我没钱，不还钱你就踢死你！我干没放手！干什么呀？有问题协商解决。谁要是动手，那就是违法。你们好好商量商量，别动手啊！秋月，他咋样了？他都把你给甩了，你还惦记？那我不得知道咋回事吗？他是死是活呀？活着呢，不过还不如死了呢。昨晚剧场着火了，全烧光了，警察已经给他看起来了，债主正在找他追债呢啊！秋月，那你能不能托托人先把他放出来呗？我不管，看见了他。秋月，二顺，我，秋月。笑笑，跟妈走。我真没钱还你们，我的钱都让那小娘们卷跑了。这样，我有了钱再还你们成不？我求你，我求求你们。
求求你了，我求求你了，行不行？我求求你了，我求求你了，我求求你了。陈立文，嗯，陈立文，嗯，你像个爷们似的。爸爸，哎，救我呀！爸爸。哎呦妈！陈立本，你嚎丧呢？嫂子，行啊，老宋，你真行啊！这些年你大哥对你薄吗？不是嫂子，我这不是孩子上学着急用钱吗？要不然我也不能过来找你们。你们这叫落井下石，不就欠你们钱吗？欠多少都写下来，我还。你拿啥还？瞅你那个熊样，我这就回家把房子卖了。欠你们多少钱，我一分不少全还给你们。嫂子，你说这话多外道啊！我那钱也不着急用，是不是？过一阵再说吧。啊，嫂子，那个立本哥，没事，我先走了啊，我先走。今天遇到一纯爷们儿，佩服。行，嫂子，我那钱也不着急。老陈，奶奶嫂子家里喝酒去啊。行了，哥几个，走吧，他也跑不了。哎，嫂子走了。你笑，爸爸看看，你把我给笑死你了，我给你笑死你。爸爸都没有。笑笑，干嘛回家？爸爸，爸爸！哎哎，别走啊！你不能走，不是我让走的。前几天，我到小河村参加一个追悼会，上千人呢，没有人组织，大家自发的来看望一位老艺人。老人家几十年一直传授传统的二人转曲目，最红火的时候。二三十个孩子，全住在老人的家里向他学艺。可现在呢？两年啊，整整两年的时间，就收了一个徒弟，什么情况？不是老人不教啊，是孩子的家长不愿让孩子们学。为什么？因为学的是传统曲目，传统曲目没有市场。人家担心孩子以后没有饭吃，大家都知道，现在我们传统曲目是越来越少了。这可是老祖宗给我们留的宝贝呀！如果我们今天把这个宝贝丢了，明天再找，永远也找不回来了。今天。我们给传统曲目一把泥土，明天就能发出芽来。如果给他一把沙子，那可他真活不了啊！如果真死了，我们这些吃开口饭的人，有什么脸去见祖师爷呀？秋江大姐，您先喝口茶，郝局长马上就到。啊，您稍微等他一会儿。谢谢啊。哎呀，真对不起，师姐，刚散会。哎呀，这大忙人儿啊！哎呀，没想到啊，当年的小屁孩儿现在都当局长了。啊，您嗨，师姐，快坐呀。别紧张。没有啊。我是来感谢你的。感谢我啥呀？感谢你在派出所为我求情啊。嗨，那不是应该的吗？说吧，找我啥事儿？哦，对了对了，哎呀姐啊，大好事儿，咱们文化部啊接到英国皇家戏剧学院的邀请函，邀请你们到他们那儿参加艺术节的演出。你看这出国资料我都准备好了，你们啊抓紧时间办出国手续。真的啊？可不真的啊。
你不卡我？哎呀，师姐，我怎么会卡你啊？你们出国演出啊，我是全力的支持啊。再说了，这是让外国人了解咱们传统二人转的最好的机会啊。哦，对了，我这儿有2000块钱，师姐，你到那儿给孩子买一点啥，就算是我这当师叔的一点心意。要不要我给你也买点啥呀？And the next, here we invited for the show, is from the Northeast China Folk Opera, Er Ren Quan. The performer, Qu Chan Er Shun. 忘记你了，我可不背了。不背了？嗯。不背了，你就给我拱起老弟儿吧。直嗡嗡啊！这里六拱开了七龙弟啊！八弟的眼睛冒金星啊！这里六拱开了八龙弟儿。八弟，我趴在了地上，把腿儿蹬。呆子，看看我是谁啊？猴哥。哎呀，医生说不好，这回上当可不轻，扛起耙子就要跑。气得我一把抓住朱总师弟，你咋不学好？一见美女就动情，七天十万八千里，走了104000里，眼看功过要成就，你不该半途而废，又把邪念生，说着说着就要打。八戒，我跪在地上，忙把手腕轻饶了我吧，饶了我。猴哥千万要留情，我见着女的再发现，你就是跟耳朵挖眼睛，心肝肠肚随便蒸，就是烧酒喝两盅，我一生都不更啊。
三更啊，说啊，晨晨来住不住，不沉不住睡着飘气儿。我问三更你家住哪儿啊？高楼庄上有门庭。你父你母是哪位？三更你叫什么名？我大嫂啊。哎，我父是有名的朱老员外，我母名叫朱梅荣，一母我生哥八个，我是小老八啊大呀啊，我叫朱虎能，我的大嫂啊叫相公啊，大嫂啊叫相公啊，大嫂啊相公啊，大嫂啊相公啊，大嫂啊相公相公相公啊，大嫂大嫂大嫂啊。兄弟，整一杯，整一杯。哎呀，我说姐呀，今天我算大开眼界了啊！这老外也太热情了，这哗哗的灯光，当时我就懵了，我就。哎呀，大兄弟，你搁哪儿弄那么大一照片啊？唰，照片一下来，我这小心脏啊，扑腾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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给我激动的呀！你太坏了。Mom said you have given her a big surprise. I think the performance of Xiao Xiao was really excellent, and I have a very good news. My school is looking for people to teach Arendran, and the salary is very good. This is a contract. 妈妈，威廉叔叔说他们学院想请你们去做老师，待遇非常非常的优厚。哎呦我天！我八辈子没寻思能搁他那洋学校教课，哎呀，行，你看，这也太神圣了。Excuse me, please. 哎呀，您是二人转演员秋江老师吧？啊，你咋认识我呢？哎呀，网上有你们视频呢，说今天下午有两位二人转演员在咱们剧院演出，那场面老火爆了，把老外都惊呆了，老带劲了。老妹子，听你这口音，你东北的吧？嗯呐。那你咋跑这儿来了？哎呀，姐，不管是亚洲、非洲、拉丁美洲，只要是有人的地方，就有咱龙的传人。快尝尝吧，这牛排老好吃了。哎，我说还没熟呢，这还有血呢，你瞅瞅。这你就不知道了，人家牛排就这吃法，那肯定没有咱东北菜吃着过瘾呢。那你要实在觉得生，我再给你拿回去加工加工。哎，老妹儿，留个微信呗，老妹儿。哎，老妹儿。阿顺，这么晚了，你咋还不睡呢？师姐，我睡不着，我兴奋。哎呀，我是真没想到，我这一辈子就是能被邀请到国外讲课，你说给人讲啥呀？哎呀，但是不管咋地啊，我得感谢祖师爷。以后给祖师爷多烧点纸，烧点英镑。哎，你说姐要给他烧英镑？那祖师爷能认识那外国钱不？师弟，
你还记得师傅跟咱说过的话吗？嗯，二人转，就是那碾不死、压不烂的车轱辘菜，只适合生长在黑土地。你把它移植了，到另一片土地上，它能活吗？也许就死了。哎呀，死活我是不管了，挣钱是硬道理，反正我才不操那心呢。师弟呀，人活着不能光为了挣钱，得寻根。寻根是为了更好的发展，根都没了，还有啥意义呀？威廉兄弟，大姐回去了。非常感谢你带姐姐参加这次艺术节的演出，让外国友人也了解了二人转。更没想到你还能聘任我们当老师，让传统的二人转在国际生根发芽。姐就是个二人转演员，认识你以前只知道唱二人转就是为了养家糊口。可今天你把我带到了一个更高更广阔的舞台，让世界上更多的人了解了二人转，了解了我们民间艺术。抱歉了大兄弟，我不能留下来。我师父曾说过，二人转就是碾不死压不烂的车轱辘菜，只适合生长在黑土地，一旦换了土壤，也许它就活不成了。但请你相信，姐一定把传统二人转传承下去，这是我必须担起的责任。虽然我还看不清这条路的未来，夜太黑的时候，光明也就不会远了。再见了，大兄弟，我和笑笑都会想你的，期待你再到沈阳来。到时候我还开车去接你，姐还教你唱二人转，永远别忘了你在沈阳还有个家。谢谢你呗。你呀、啊，还是喊我师弟得了。这次这慰问演出有你在啊，我放大心了。说实话，还真得感谢你。这个传统戏的传承，如果没有你们政府职能部门的大力支持，这个未来是不好把握的。所以呢，只要你们支持，我秋江就加油干。咱们一块努力。好嘞，都准备好了，该出发了吧？走，看看去。池江队长，我代表市领导，祝你们马到成功。郝队长，谢了。好，走了。哎。